我就问你一件事，高教授的学生中从来没有出现过女生，这是你的原话？是。所以并不是高教授不收女学生，是吗？前提是你得先确定自己，先成为一名医生。不说远的，就先说朱老师今天讲的心脏，是否每个心房和经房室口通向同侧心室？心脏肿瘤的切片有什么特征？原发性和继发性肿瘤哪个更危险？这些你答得上来吗？我只是落了一节课，可是这并不代表我不能成为一名好医生啊。想要当好医生，并不是只靠兴趣爱好这么简单。找出疑难杂症的病根，需要扎实的知识储备。围着手术台连轴转36个小时，需要充沛的体力。应对医患、家属，甚至以后自己的各种职业困境，需要更强大的心理素质。而你，想想你这两天的状态，我表示怀疑。我不行，你等着瞧好。妈吃的还挺好吃的。Surprise！ 怎么样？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啊？惊吓吧！我五月啊，已经满血复活了，我要越挫越勇。争取成为高教授的第一个女学生。恭喜重返人间啊！他是重返人间了，我们可是坠入地狱了。哎，这可是师姐师姐专门为我们量身打造的医学狗黄金装备啊！我觉得要不你先收起来，啊，等需要的时候再拿出来也不迟嘛。毕竟保持新鲜感更能提高效率。哎，不。要耳濡目染，同呼吸共命运，一起成长啊！不是，你跟标本同呼吸共命运，你还一起成长，你太丧心病狂了。我已经决定了，就从明天开始，我要早起晨跑6步，坚持锻炼40分钟，怎么样？要不要喝？